你看，这里是这里是公共端，公共端，那么这里就是四通阀。四通阀，你这个要拍清楚，这个要拍清楚。等一下，这里别插错了。那么这个泵是 out 8， out 8，我看得清楚吗？好吧，泵是 out 8。这个是四通阀的线，这个是明线，跟那个它是搁在一起的。这个是火线的电源嘛，这个是水泵，水泵。那么这就剩下压缩机的线了。压缩机的线有几条？这个压缩机的线要注意它的顺序，黄绿红。搞错了啊！黄绿红分别是什么线 ？UVW。UVW 是压缩机电源的吧？电源的相序嘛？顺序。相序。几项？这根第一线要拆的，这根第一线在。第一线是这一根吗？是这根。应该要戴防静电手套的碰这个板。还有这个是固定上面的，这个两个要螺丝。然后这两边是这个夹子，这里。这个夹子是。这夹子干嘛的？是固定这个线路板的。都要把它取出来啊？对。这就取出来了，这就换板嘛。他换这个线路板。我就完了吧？完了，这个拆完了，等一下装。